不要激动！姨姨们别走。治愈小熊萌兰总是微笑的样子，但披起竹子来是绝不含糊。我们看惯了一字马，但有的姨姨没看过，可能会不由自主叫得大声。毕竟慢慢儿是无数姨姨心中的男神，见到男神一激动也正常。烟花这天天看也激动呢。每次都怕喊出声，妈妈又要展示绝技一字马了。可能今天这些姨姨第一次来现场，所以格外激动。看今天的一字马怎么样？不要激动，不要激动，保持安静。观看时间马上又要结束了，慢慢儿一个出溜滑下来。此时的保安大哥在请游客们入场了，慢慢儿悄咪咪地走了过来。保安大哥正哄着姨姨们离开排下一步，萌兰已经走到了窗前，也许是看姨姨们走了，慢慢儿不舍得站起来目送姨姨们，真是太有爱了。